啥子一天煮的那么难吃啊？这天气冷了，整的排骨，炖的萝卜里头加的玉米，知道不嘛？你看得出来那个玉米就是排骨，它排骨就是玉米，你来吃。你来吃，我看到你都烦。就消费者的其他的几天都没吃烧烤那些了，喝点烟啤酒，给我给我拿30块钱下去买。快点，你感冒好了是不是？你发烧好了是不是？快下去买。那顿饭都煮好了，买怎么买？哪个吃得过1000多，是不是？快点拿下去买，你是不是钱多？去不去买？我不去买，要吃都吃，不爱吃就算了。你也吃吧。我吃噻。难吃死了！天天煮那个就是萝卜，你都炖萝卜的，每家天都不是炖萝卜。那现在买，你去不去买？不去买，快去买！要吃不是啊？炖的就是萝卜，你能不能炖几个其他的花样？那冬天吃萝卜吃的好的嘛。你信不信？只要我就说你给你喊到我，你信不信？看，我看你又好了是不是？好了，我给你喊过来。你一天贵的，我不能吃。你是不是欠收拾？我发现。你信不信？我不得去，下去买！我不去买。你又别干嘛？你是不是？老子看你，你来哈！你信不信？我跟你说，我现在也好了，你信不信？我定给累起了，你信不信？你信吗？你累，老子规矩的给我坐到那哈儿。不是，主要是，你信不信我喊你妈来？看，信不信？阿姨，你管下你娃儿，你看一下。信不信？他一天，你一天在搞什么？什么买？我喊你去买东西道歉。要给你买。信不信？我定这个东西，你信不信？看嘛，你对那个，你是不是说今天要咋整？我还给你整个刀。看嘛，整的家常豆腐，炖的排骨，他还嫌撇了，他还要吃这样那样的。有好的给你。爱吃就吃，不吃就算了。不吃。你欠皮来大天嘛，我还你认识，昨天还央起几点，今天他又那个了。你信不信？我不去。你今天，真的？你是不是你今天？你要猜错啊！你要这发生了火，吃不得给他煮到。看嘛，你妈到收拾你，我说你一听怪信。我不得去。干嘛吃了？信不信？你信不信你妈又要拿条条来整？你今天按个信你。信不信？阿姨，你看嘛，她是怪得很，你今天煮的上十八好的东西，吃不得。她要鼓捣皮，我今天这个人不能撸起来，你信不信？你信不她信？要鼓捣皮，老子这个弄出来给老子吃个大烂来。你一天不接受我自己去买。买去的吧？没求你的。滚！我看你，要买就买。你还是感冒的好最好。你一好了的话，都是天哪，那个脾气啊，都是这儿煮起要不得，那儿煮起要不得，那个煮那么好，哪么要不得嘛？他不吃你吃，那不吃算了，他昨天吃起那就烧烤。他不是我还求到他吃嘛？对，少吃。阿姨，你做啥吃？要得。你看嘛，你吃起觉得怎么样嘛？